这艘船是疯了吗？海啸卷起的海浪高达几十米，对着轮船就砸了过来，可轮船却偏偏不逃，反而要迎着海浪冲上去。这到底是什么操作？事实上，这并不是轮船在找死，而是为了航行安全考虑。要搞明白这一操作，我们需要知道海啸的成因。不管是因为哪种形式引起的海啸，它们统统都是海洋低层发生变化所形成。海底形成的震动会促使海水以波段的形式传播，也就是我们常说的海浪。经常出海的人应该清楚，海浪距离岸边越近，威力就越大，而距离深海越近，海浪威力就越小。以海啸为例，作为自然界中一种极具破坏力的天灾，大型海啸引起的海浪动辄几十米，甚至能达到上百米的高度，再加上速度足够快，一旦冲向岸边，几乎没有什么建筑物能抵抗住它的冲击。而轮船也是如此，在茫茫大海中，轮船的速度自然无法和海浪相提并论。倘若掉头逃向岸边，随着离陆地越来越近，冲击力也会越来越大，最终直到被海水淹没，并且完整承受海浪的冲击。这样一来，轮船几乎就失去了所有的逃生机会。可如果选择逆行，轮船就会离岸边越来越远，受到的冲击也就变得小了许多。